是张继良，你是谁啊？是你。 是不是他？你真的把他给杀了？能打张九日，看来真的是你，张继霖。这么多年，你终于死在我手里了。张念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。 达目的不择手段，你伤得很重。以我多年从医的经验，还有一个小时，你就会死。我知道你不喜欢死，好好享受你最后的时间吧。